可还是要继续生活，无奈流言只是洒脱。我还不想太早沉默，可惜这热闹时间不够，我怀疑的是再不同，那就一个人过，也许一首歌你很排解寂寞，想过越多我就笑得越洒脱。不错我没错，为什么暴露比也是来的从容，谁说的谁非要爱谁不可，现实更要让人哭笑不得。算了就一个人过，也许一首歌比很排解寂寞，唱的越多我就笑得越洒脱。不错我没错，为什么暴露比也是来的从容，谁说的谁非要爱谁不得，现实更要让人哭笑不得。算了好可怜哦，好可怜哦，妈还不关注我啊，好可怜哦，唱得我好难过哦。不行，一定要放首愉快一点的音乐来听一下，放首嗨一点的歌，我要嗨歌嗨歌，来一首嗨歌，不然我的心好痛，来首嗨歌。哎，好多了，心情好多了。哎，小鸡哔哔不会呀，不会小鸡哔哔呀。做人真不容易啊，唱歌吧也不行，不唱吧又有人叫你唱，跳舞吧跳了又有人再叫你跳，就不可能一直从头跳到尾，是不是？做人真难，做主播更难，做个好主播难上加难。卖火柴的小女孩，众口难调，好难。大门的我孤单，我不安，屏住了口，黑夜却还是不罢休。这首歌很好听哦，我很喜欢。所以玩游戏啊，我还只是个孩子，是好讨厌，就是玩游戏又没人看，我之前玩三国杀都没人看啊。从分开到现在，这首歌叫情话，情话哦。你话我猜，我没人看呢、啊。你们说的容易，你们上来播播试试看。哎，太难受了。我把我的脸借给你们，你们上来播播看。哎，有个球球就行了，球，我有眼球。主播好像韩国人，不是朝鲜的。感谢浅花落未一人醉，哦好无力哦，超无力。哎，
在暗淡中摸索，我祈祷只愿你倾斜到，感谢格林影子啊。分开到现在这首歌叫情话，情话山东春意八连杀不会啊，什么是八连杀、啊、八连杀是什么玩意儿啊，这首歌叫情话，感情的情，画画的画，我没装纯洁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感谢 F 五开头就送的鱼丸哦。你们怎么老截我这么丑的照片呢？哎，心很塞。朋友说昨天有个美女在做直播，今天找了就找到我了。真的吗？你说明你跟我有缘啊，有缘分啊，有缘分关注要点一下啊，贴吧要关注一下啊，新浪微博要关注一下啊，然后 Q 群要加一下啊。截图做屏幕，就这种图，你还去截图做屏幕？你也是重口味。今天人怎么那么少？我不知道啊。哎呀，这焚机杀起来了，有个焚机杀起，焚机杀起来了。主播每天都有直播吗？基本都会在的啊。我喜欢漂亮的女孩子不？当然喜欢啦，谁美女谁不喜欢啊？飞到多高，多远才是破晓？安静中煎熬。可以点歌啊！一直以为我和池约会了，就我跟他都不在一个地方，怎么约会啊？怎么约？李明浩，李明镐。李明镐手机如果木有关注还真找不到我，苏苏苏苏苏苏，截图放枕头避孕吗？辟邪又避孕。这首歌叫剑山呢。 Call me baby Call me maybe 是吗？ Call me maybe这首歌 Call me maybe。 李明浩，李明镐，我就喜欢叫他李明镐。幸亏有关注啊，关注就不会骗你的呀，不让我听。二哥跟我说话就结巴是吗？陈镐，你叫陈镐。 Baby Hey I dread you In your wheezy I remember So can me maybe要是不到御宅招人，御宅达人在这找不到我是不是？充电炮又来了，别闹！你叫胡搞，怎么做房管呢？刷鱼丸呢？哎，郁闷啊！今晚早点下吧，好不好？
钓鱼玩的，就是我就刷的呗，你看着刷呗，把你都刷完就好了。对，早上都没睡好。这首歌叫做 Call Me Maybe， Call Me Maybe， 一截图截你妹，直播睡觉。就喝醉，不是，就是你上课的时候，不是上课，你这每天都这样，特别困嘛。刷波鱼丸吧，让我心情振奋一下吧。能点歌，我闭上眼睛直播，那我看不到你们说话怎么办呢？看不到你们说话，瞎子，感觉请叫我早，哇，刷屏一个饭馆，走在冷风中，好，没问题，好说。有事好商量。行走在冬天的冷风中，哎，在哪呢？走在冷风中，哎，走在冷风中，奇怪，来着，渡劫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感谢一起走过的冬天，感谢那个请叫我早，啪啪啪啪啪啪啪。